好，观众朋友，接下来是时事小品，邪读入京。坐着等会儿啊！我女婿什么时候来接我呀？你女婿呢？已经进武汉了啊，很快就到了，你别着急啊。哎，说实话呀，我是真羡慕你啊。不会吧？你是监狱狱警，我是服刑犯人，你羡慕我什么呀？当然了，您是水利局管财务的。我呢是监狱看犯人的，您是前途无量，我是牢底坐穿呢。我在水利局管财务啊，那都是十年前的事儿了。现在这领导也都换了，我呀现在能离开武汉回北京，我就已经很满意了。什么前途无量啊？您啊就甭谦虚了，您这还不算前途无量。你想现在封城令这么严，你这刚出监狱就能打通关系离开武汉回北京，这一路上那都是靠钱铺的呀。哎，有人说这个落了毛的凤凰不如鸡，那都是扯淡。你们这权贵阶层呢就好比这凤凰啊，就算把毛全脱了裸奔，它也是凤凰。我们这底层监狱呢就好比这个鸡，这毛再多呀，那最多也是凑一鸡毛掸子，跟你们根本就不是一个阶级的。小伙子你可真幽默呀，你们怎么能像鸡呢？ 我这可不是开玩笑啊。您看这次封城多少没病的外地人都不让出去了，最后在街上当流浪汉。您呢进来前是湖北恩施水利局的，进来之后呢是湖北武汉女子监狱的，跟北京半毛钱关系都没有，就因为女儿住在北京，只要家里开车来就能直接把您接到北京去。这封城令形同虚设呀，这还不叫优越啊。哎呀，我忘了您这还发着烧呢，我离您远点。你说我怎么这么倒霉呀？十年牢好不容易做到头，这又惹上了武汉肺炎。哎呀，您这症状啊已经算轻的了，咱们监狱啊现在确诊的都快300多人了。监狱这种地方呢啊，一个屋关好多人，没啥隔离条件，今天一个人打喷嚏，明天全监狱都发烧。那您呢偏在这个时候刑满释放了，您说这好事都让您赶上了，怎么能叫倒霉呢？到了，快点快点。行了，你女婿来了，走吧。哎，你怎么戴两层口罩啊？没见过戴两层口罩的吧？现在口罩不好买，好多地方都脱销了。过去啊是戴着口罩抢钱，现在得戴着钱去抢口罩了。我知道现在这口罩吧又贵又难买，你就算是炫富也用不着戴两层口罩啊。妈，我真不是想炫富，你们监狱疫情那么严重，我去监狱里面接你，这当然得戴两层口罩啊。我还以为你是要炫富呢。哦，对了，现在这疫情啊到底怎么样了？我在监狱里啊天天听到的都是些假新闻。啥？
监狱里还有假新闻，这得加刑啊，这谁给你传的？新闻联播呀，天天晚上放新闻联播。哼，这倒是啊，那新闻联播里面没一句真话，上头不让报，下头啊不敢报。不过最近听说上海运了40台移动尸体处理方舱到武汉呢。啊？什么尸体处理方舱啊？哎，就是尸体焚烧炉，听说每天能烧5吨尸体。5吨尸体？武汉的这些殡仪馆都烧不过来了吗？这得死多少人呢？哎，是啊，这到底死多少人？虽然新闻不让报，那咱们也能猜出个大概的。哎呦，这街上没车也没人，工厂停工，怎么还这么大雾霾呀？是啊，这是有人说，这焚尸炉烧的尸体太多，全是尸灰。哎呦，你慢点开呀！哎呀，妈，这路上没车也没人，这好不容易飙会儿车，这么爽。哎，不过话说，这有权不用，过期作废啊！从武汉到北京，这一路上风城的开城，风路的开路，有领导照应啊，就是好。那你也慢点开，孩子。哎呀，没事儿，怕啥呀？哦，对了，上个月听说一红三代开了一辆大奔进故宫，还拍了照片传到网上，说什么去故宫撒欢儿，哼。不就是进个故宫吗？有什么了不起的？这有本事来武汉撒欢试试看。哎呦，你看看，这都是飘的石灰，你开的又快，给我感觉好像是在鬼城里边末日狂奔一样，瘆得慌。身份证，哦，有。哎，这通行证哪儿去了？有没有证？有证拿证，没证下车。你敢让我们下车？你知道我大爷谁吗？我管你大爷是谁，你大爷是李刚也不好使。病毒面前人人平等，封城令下插翅难飞。哎，找到了通行证。哎呦，哎，不好意思，不好意思。您可以走了，您可以走了。您刚不是说病毒面前人人平等，封城令下插翅难飞吗？哪能啊，这通行证啊就是领导的命令，领导一声令下，封城令算个啥？我们守在这儿呢就是为了让领导先走啊，我是说为了让领导撤离疫区，让群众死守武汉。这也还差不多。多久到家呀？快了妈。哎，听说今年两会不开了，两会选址在西城，是不是西城区的疫情很严重啊？是啊妈，这幸好啊咱们没住西城，住东城，西城的问题最严重。那东城区的情况怎么样啊？哎，这恐怕东城区的疫情比西城更糟糕。那到底东城区和西城区哪个更糟糕啊？这西城区吧，这政府机关有一个人被确诊了。这关键是他被确诊前还被市委书记蔡奇视察过，据说现在蔡奇正在被自我隔离。但可是这蔡奇被隔离前还陪习近平视察过，所以说这西城区的情况最严重。那你刚才怎么说东城区比西城区更严重啊？因为吧，您这不是回东城了吗？好，观众朋友，感谢您收看这一次的大陆新闻解读节目，我们下次节目时间再见。